股在今天也受到在昨天美股上涨的影响，我们要请教有明哥哦，在今天真的是大涨，创史上最大的一个涨点，包括台积电又站回了900块钱对，但是昨天跟今天的气氛其实差蛮多的。像昨天涨600多点的时候，其实很多的股票是跌停板。因为 OTC 整体来讲是黑的，所以昨天大家的很多，昨天大家没有那种感觉，但是今天就开始有那个感觉，因为今天指数一涨上去的时候，其实你发现昨天有很多跌停板，有杀过碰过跌停板的很多股票，今天反而都涨停。所以有明哥，台股已经危险期脱离了嘛？对，目前看起来是这样，没错。脱离了，对，但是大部分的很多的人其实对未来其实都是还是开始迷惘。那所以我们会比较建议大家，那现阶段当然你在迷雾之中，你第一件在做的事情是什么？一定是看你身边有什么禁物，你就先去抓。好，但是我会比较建议大家，就是说把眼睛稍微闭起来，去看看你的来时路，你当初是怎么来的。那对于你未来要怎么走可能有帮助。所以现阶段的话，如果大家一直在听一些，比如说战争的消息啊、美国选情的消息、美国经济的消息，或者是所有的消息，你会不知道。未来在反弹的过程中，到底是逃命还是只是在做回升？所以我建议大家看一下之前的 VCR。就是我们看一看台股之前到底碰到类似的状况怎么走。好，我们假设一个最坏的状况，就是现在是一个空头，那现在只是一个空头的一个反弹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台股之前应该要发生什么样的状况？后面可能才会这样。第一个的话，1997的亚洲金融风暴，很多人当时还没有开始做股票。好，然后再来看一下2000年的网络泡沫，搞不好很多人还没开始升。然后再来的话，2007年的金融大海啸。那各位发现这3次的大熊市几乎是学习这个市场的时候，它之前在创高点的前半年，都有一个共同的现象，都是整理之后的喷出。整理之后的喷出，整理之后的喷出，都是一样的耶。为什么？我觉得这个事情大家可以去想，整理就代表核心筹码已经开始在释出 ，maybe 是大股东，搞不好或者是公司派。但是为什么会喷出？一定是有一些好消息让所有的散户跟韭菜都进去了，然后再不然的话就是隔日冲那个时候进来。好，在当时早期比较没有隔日冲，所以后面的那一段是几乎把所有的人都逼上车。你看。这个.com的当时也是，或金融海啸也是。好，那如果说它是属于缓跌的形式，它一定破年线；如果它是急跌的形式，它就在年线跟半年线中间，然后止稳，但是是做一个 V 型的逃命坡。07年的金融海啸也是，所以我们由这3个案例里面，我们可以得到一个结论，就是说前面的起跌前的半年，如果多头的结构不够强，后面就可能会碰到一些不好的事情。因为只是说当时的金融风暴，你知道后来亚洲出了事，这个时候你知道说网络泡沫千禧年之后的过剩，然后再来金融大海啸，你知道房地美等等的那些银行倒闭，但是你在那个之前你都不知道，但是你知道有整理过再喷出的时候，一定就代表可能会有这样的一个风险。但是这一次没有各位，你会发现这次其实是没有。那这次比较像什么呢？这次比较像2021年5月，如果各位还有印象的话，当时一波大涨的时候，中间有曾经出现一个断崖式的一个下跌，那一段的话叫做本土疫情爆发。因为我们之前本土疫情都没事，对，但是突然在5月份的时候，我们发现我们急剧性的一个上升，所以股市就因为这样子恐慌跌了14%，12天跌了14%。可是各位可以去看2021年当时之前的半年发生什么事，它多头一路在涨的过程中。往上的，他没有整理过。第二个的话，他用6个月的时间涨41%，然后用12天跌了14%。好，那问题来了，问题是他后来怎么走？他后来是用8个月的时间涨23%，这个跟6个月涨41%基本上是差很多。对，所以这个的话是叫快牛，这个叫慢牛。这个的话叫做所谓的空间波，这个叫时间波。时间波的意思就是花很长的时间，但是只能涨23%。对，但是至少还有创高，对不对？而且它这中间是会有来来回回的。对，来来回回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这一次，这一次到底跟这3次比较像，还是跟这次比较像？跟2021年比较像，而且这次还有一个特点你看前面的3次高点都是收黑 K。是高点的当天都是收黑 K 棒，好，2021年当时也是收黑 K 棒，可是这一次厉害的是说2416当天是收红棒，而且你看多头在涨的过程中，6个月涨42%，是不是跟6个月涨41很像？对。然后这边12天跌14%，这边是等于是12天跌19%更多，但是更深。对，但是后面如果是8个月涨23，8个月涨上去，如果我们试算25000的话，应该是涨26%以上。所以原则上的话，我会比较建议，就是说，大家初期我们基本上都摸着石子过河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踩着西瓜皮边走边看。但是现在看起来的话，跟这个图比较像。重点是大风吹到底在吹什么？未来
各位，如果你要买股票的话，现在有一种股票叫有被融资断头过，而且筹码有归宿，然后如果它业绩又好，变成新主流的话，那你是要买高高在上的股票，还是在买已经被修正的股票？这就是你接下来的投资策略。好，不过请教有明哥，在这一波这个修正之后，大家在想，如果我接下来要去接的话，我到底要买哪一种股？像以台积电来讲，它这次最低跌到跌停813，那么在今天已经收920，所以我现在是要锁定的是比较大型的全指股，还是中小型股比较有机会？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哈，在今天斐鱼问这句话之前，我相信我们做一个市场的街头民调，你会发现所有的人跟你讲说，当然是买台积电啊，当然是买鸿海，当然是买广达。你以前1080块的台积电你都敢买，你现在800多块900你都不买。对不对？你以前曾经看过234.5的鸿海，那现在已经跌破了200，你为什么不敢买？但是这个是所有市场上的一个共识，只是说如果我们用2021年当时的一个模式的话，你会发现这个不见得会成立。我并没有看坏台积电、广达跟鸿海，我只是说，如果老天创造了一个机会，在12天之内跌了10几%、19%。那接下来你有一笔新钱的时候，你到底是应该要买什么，对你的效率来讲会更高？以前你之所以买台积电，是因为台积电每天一直涨；你之所以买台积电，在下跌的过程中，你买台积电用零股去交易，是因为它最稳，你相信它不会倒。但是如果现在已经创造一个空间再上去的时候，你还愿不愿意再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去持有它？因为有没有比它更快的股票，这就是大家要思考的点。2021年当时5月的疫情爆发的时候，各位可以去看，在疫情爆发之前，就是等于是6个月涨41%的时候，它当时的原主流就是市场上缺货概念股，包含 PC、NB 跟车用半导体。好，然后呢，当时有一个东西叫次主流，因为当时的次主流叫远洋航运。只是那个远洋航运，因为大家太久没有接触过26的股票，大家也不认为它看起来跨年不掉。他也不觉得说那个东西有什么好东西，对不对？但是经过了一个通杀了之后，你会发现这个次主流变大主流，这个就是大航海王时代，就是在那个时候产生，就是它当时它是从6块涨到80，然后再从80喷到200，就是这一段。好，然后结果出来了2个新主流，一个叫元宇宙，一个叫低轨卫星。对，因为他们都在通杀的时候被人家杀了。然后之后的话，只要一碰到新的题材，筹码一干净，然后再加上好的故事，再加上有的营收，啪一个就上去。所以这一次的话，我们的一个策略是这样，有一句话是这样讲，叫今朝一岁大家添。不是人间偏我老，什么意思？要老大家一起老啦，不会过了1年只有我老你不老，要跌大家一起跌，都有修正。你看上市修正19%，融资减了14%，台积电修正25%，鸿海修正32%，联发科修正33%。可是各位有没有发现，融资的减幅其实在上市不够？因为上市是减19%，融资只有减14%，才减14%而已。那你去看 OTC 是这一波修正了20%，比上市多，但是它融资减幅也不够16%，可是至少它跟上市比起来，这边差5%，这边差4%。中小型股基本上平均哦。都跌35%，哇，这跌很重哎。对，所以跌了35%之后的话，回过头来，如果按照之前的模式，你既然叫快牛，当然是走指数股；你既然叫慢牛，一定是走中小型。对，如果你还是在快牛，指数怎么可能只有这样子？一定是喷出。所以接下来的话，一定都是比较先的一些中小型股。所以大型股它的模式是这样：一开始人心求稳，都会买大型股，买好的台积电。但是呢，第2周以后开始钝化，整波开始涨的算成不算倍，它是先发后至，就是它先出发，但它不一定是最先到达，它搞不好比较晚。龟兔赛跑里面，它在树上睡着了。然后中小型股的话，它会整波涨倍，后发先至。所以最近帮大家做一个结论哈，有机会从次主流变成大主流的，目前看起来机器人有那个迹象，就有一点点像当时的航海王。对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一波在修正的过程中，机器人是跌的时候它抗跌，涨的时候它领涨。但是我们不知道后面会不会补跌，我们只知道所罗门、隐汉、罗森跟广域，各位可以稍微用一两天的时间观察。好，然后现在有一些营收季报好，但是跌升过，而且又清过融资，而且它的财报非常好，比如说营收跟半年报，被动元件、军工、生技，我念给各位听，裕邦、新通、达邦蛋白、万旭、大量、宏基资讯，这些是属于不能归类在这其中的，这些都是我觉得最近开始有一些财报出来的话，还不错的标的，提供给各位做参考。好，刚刚有明哥带我们看到台股在今天反弹哦，不过接下来大家说要买什么样的股票是比较有机会呢？那么有一些真的跌得很深的这些中小型股呢，其实不妨来做一下留